今天呢，我们要来分享我们入住房子以来两年之间，到底有什么后悔的地方跟想要建议大家的地方。大家都知道嘛，我们不是两年前有搬新家啦，买了一些家具家电吗？我们那时候呢，回想起来发现，哦，我那时候好蠢好笨哦，因为我真的可以挑出超多的点跟大家分享说，哦，你们当初一开始在买的时候是要往哪个方向才不会踩到雷？那今天刚好呢，我们家附近呢有开了一间全国电子北屯松竹店门市，所以我觉得，哎呦，它这样新的改版，整个店面变得超大，而且很亮，所以我们进去看一下，顺便跟大家分享说，到底有什么建议跟我们后悔的地方在哪里？走吧。哎，现在全国电子超级亮的，很凉，对不对？超凉的，我已经在里面等你了。而且我跟你说，一进门我就看到这个，为什么全国电子会卖人参？哎，这样子送礼很方便呢。除了家电之外，嗯，都可以在全国电子买到。而且你看这个锅子，我们家是不是有一个？有。而且我跟你说，就我刚刚我发现，我一进来看到一个很大的扛棒，那个扛棒叫做啾居家，居然连内裤都有卖。内裤你刚刚有看到了吗？就我刚刚一进来就看到它有扛棒嘛，那个区域就是有内裤，然后洗澡球，看你要哪一种都有，瓶口的还是你要。三角的都有，小孩子的东西，贴身用品还好，有没有？嗯，婴儿用品可以了吧？而且我现在仔细看看的东西，其实卖的都不贵。就是我听说我家人在那个养小孩的时候，他们的器具都超贵的，然后这个都是260、245就有了。我跟你们说，冷气呢，这个问我就对了。我们家冷气，说实在的，我们那时候在选的时候呢，就是因为对，然后还有预算的考量，我们总共买了两台，然后没有想到我们那个冷气跟我们家的频数不符合。我觉得买电器呢，第一个你们可以来问那种专业的推销人员，这是推销吗？还是销售？销售人员嘛，对不对？他们一定会给你最真诚的安排，因为我觉得他们会依照你们家的需求，就是例如说，假设你家20坪好了，你可能需要多大型的冷气？像这里不是好多种吗？他一定会符合你家的需求。重点是什么？全国电子的，他还有到府服务的优惠。像一般来讲的话，我可以请我们师傅到府安装嘛，安装前帮你做一个现场的评估。没问题。好，那你现在说的这点呢，是不是就是我刚刚说提到我没有请师傅来评估，然后我自己安装就发现不太冷？当然还是要看你们的预算跟考量，但是我们还是会帮你做后续的那个8年的延长保固，这是我们全国电子独家的特色。那保固的话，假设我装了坏掉，还是你们也会来我们家？坏掉的话，就你一通电话打来我们全国电子的门市，你就来了，我们就会帮你派原厂过去了。哦，对，飞快的过去，这樣很棒哎，很棒啊，非常好，自己讲，对，自己 Q 这样子。好好，冰箱的话呢，我也是建议，就像你刚才说的，我们就是要尽量选大一点。如果呢，它有那种制冰功能，我觉得也不错。制冰哦，因为阿宽他超级需要那个压下去冰块就掉下来的那种。对，不然我现在都是用细胶，然后倒水等它冰，我要等一天。所以冰箱就是买大啦。如果大家你有预算上的需求，其实我觉得在全国电子这边，它的预算有很多种的方向，你可以继续慢慢找你最适合的。跟大家建议一下，就是呢，你们买洗衣机啊，就是要买大，不要去买小，因为呢，如果你买小的话呢，你会觉得有点无力，因为你要很常启动它。但是对我来说，我觉得每次一直启动它，我就会浪费我的电。不是，我跟你说，有一个建议要给大家，是，就是大家在刚规划买房子的时候，你们一定会幻想着，我如果有一台刚刚好的洗衣机，哇，那有多好，我的衣服一定不会多。就每次洗完之后还烘干咯，出来都还是湿的，因为它里面量太大，太多，它转不动。对，所以我们要烘两次。没错，所以如果大家在选择的时候，你们直接选择大的，哎，我觉得这样子会比较省力。对，就是我们的建议会是。你不要因为你一开始觉得哦，你可能一个人住或两个人住，然后你就选刚刚好的，就像冰箱一样，冰箱我们也不建议选刚刚好的，我们都会尽量往大一点选，如果你的空间允许的话，不然的话你就会发现你怎么洗都洗不好。你看它旁边还有卖一些大型的东西，像是运动器材跟按摩椅，你知道为什么吗？这是大型的 digital 门市才会展示的，因为第一个就是它的空间够大。哇，你看，哎，没想到这里还有戴森哎，而且我不知道戴森竟然有这么多配备，我平常都没有在研究这个，我在这里一次搞定。所以如果大家一起床没有空的话，我们就先来这里，然后我先来用。这样不行啊。然后你先去做按摩椅。哎，那这样可以，这样可以。那我们先吹好冷气，这样。嗯。它旁边有停车场，完美。但我觉得这里太高级了，旁边有那个专门的吹风机的区域，然后它有个日本知名品牌 Tescon 的，你可以看一下。你别想要糊弄我。听说大家去日本。都会带那个啊，戴森的话就是他有一个专柜，很棒，很厉害，这样我真的觉得很棒。你看我还可以烘头发了。接下来呢就是电视儿童的区域了，你们看这一整面的 Sony 的 Bravia。目前我们先为你推荐 Sony 最新的 Bravia 系列，今年的 85L， 就是客人进来我都会推荐这一台，因为就是搭配 Sony 目前最新。那如果说家里也有 PS5 游戏机，现在很夯。就是我在网络上面看到 Sony 的 Bravia 配 PS5， 它的那个整个画面是最猛的。对，因为它今年升级，就是面板升级之后的那个色彩彩度对比都会更比以前前一代更加鲜明，
可是价格上也差不多。差不多。对，像它今年又有新增了一个叫节能选单的部分，像现在电费那么高涨嘛，那我们就会希望说，至少你在长时间看电视的情况下，也可以达到一些省电的部分，然后还有它有游戏选单的部分。这边的话，我们就有没有它有多了一个仪表板，对，节能仪表板的功能。那这边的话就可以去选择做一个基本的设定。我才有查到资料说它有杜比音响。一般来讲的话，它就是会像如果说你有搭配看剧啊，如果有追剧，对，它的音效都会在质的提升，跟一般的电视比起来的话，音效会更好。哎，你刚说到电影，它是不是有一个很厉害的新的独家的东西？对，它就是它叫 Bravia Core， 那它里面的话，它有很多的影音串流平台，比如说我们常看的那一些 Sony 电影，我知道 Sony 电影，它是可以显示超高画质，对不对？是，没错。那你如果说还有搭配，如果你家里还有 PS5，它还有一个游戏选单，里面的话它有很多可以选择，比如说射击啊，然后它会帮你对焦，对准那个射击的，这很好。对，这很准。那你这样玩起来的话，就也可以顺畅度也可以更好。这样感觉用 Sony 的显示器对焦会比别人还准，就是人家如果用一般的，然后你就射比较准。是不是还有一个我有查到的，就是它有是有声光的，就是假设你现在是在做显示器的左边，那就侦测我在哪里，然后它就打在哪里给我。对，没错。然后它的画质是不是也会这样子调整？哎，你怎么都知道，好厉害哦！因为比我还强。Sony 的显示器我看超久的，是不是？是不是很想买？每一个开箱我都有看，就是有研究过才会来的。没关系，如果说我们那个全国电子啊，都开始做活动，有优惠，有优惠，然后可以搭配 Sony 他现在夏日他们自己本身的原厂的活动。那6月13到8月13的话，他们原厂夏日活动，你买什么样的机型，注册送 PS5，然后还有送手机，那有一些精选好礼是随货送，那甚至还有一些加价购的优惠，这个都可以参考。Sony 原厂官网这边也都可以看，那你也可以询问我们门市人员。你觉得这还怎么样？我是觉得看起来还不错啦，它有很多功能都有点吸引我。你不觉得我们在现场看会比我们在网络上面，因为我不是查很多给你看吗？对，比网络上面看到的更厉害吗？对啊，因为这样比较直觉啊，而且我就直接知道它有什么选单。在这边我真的要推荐大家，如果大家真的有显示器的需求，你们一定要来现场看，因为我真的觉得我在现场看比我在网络上面做的一堆功课都还要更精准。它的那个细节度我觉得还蛮强的。而且为什么我会看 Sony， 就是因为我们家的电视有时候在看鬼片，或者是我们看电影不是灯都会关很暗，然后就发现看那个鬼片的时候，它不是都会从暗处出来吗？就暗处有一些细节，就是鬼的形状我会看不到，大家都已经吓到了，我还在走在哪里的那种感觉。然后我就只好说 Sony 的是因为它对比很强烈，所以我可以比较知道说哦它的那个细节或者是鬼影在哪边。所以你现在看完怎么样？你光是看不到你就吓得要死，那看得清楚那不就完蛋了？就是因为看不到才会吓到，那我看清楚它就知道哪时候出来了。所以我觉得你可以考虑一下啦，真的啦，已经用2年了，够了啦。我觉得我们这一集真的是干货满满的。哎，真的，这集真的是，如果大家你们要买房子之后想要挑选家电，完全可以看我们的建议。这都全部都是我们的呕心沥血。我们如果再选择一次的话，我们就会更会买家电了。就是过来人的经验，而且啊，我真的觉得，就是人的一生中，就是你在看那个显示器的时候，真的是很长。因为我在家其实每天会看电视的时间会比看电影还要久。真的，这倒是真的。哎，你终于承认了，我原本只是在怀疑，我还在那里算时间。我打电动是不是要用到？对，看电影是不是要用到？是，吃饭看 YouTube 是不是要用到？然后朋友来的话也会用到。那我嘞，没有你耶。哎，你睡觉眼睛用闭起来就看不到我。说的也是，所以我觉得是不是那台可以买一下？那我先问一下店员有没有优惠。我们现在7月7号到7月18号有全馆破盘的活动，破盘12天，然后你购买4大家电，绑定 LINE 的好友的话，满25000会再送1000的 LINE POINT 点数，然后天天登录发票还可以抽10000块的现金。听起来还不错哎，不然我再去逛一下好了。Follow tradition.